头顶天，脚踏地，人生全在一口气。切记气上有三气，怄气赌气发脾气，怄气只能气自己，赌气彼此更对立。拍桌打凳发脾气，有理反倒变没理。人生世上不容易，作践自己多可惜。生气生上一分钟，六十秒钟没福气。生气生上一小时，六十分钟冒傻气。生气生上一星期，伤了肝来害了脾。人生要想少生气，几件事项需牢记。小事小非莫计较，一眼睁来一眼闭。有人出于伤情面，未必全是有恶意。有人处事服我意，想必有其难唱曲。有人仗势把人欺，多行不义必自毙。有人误见我蒙屈，岂有迷无龙此计。有人背信把我弃，流水落华随他去。有人由是超过我，十尺哪能一般齐，尺有所短寸有长，不去事事都攀比。人间美景未看全，哪有功夫生闲气。心态顺畅身体好，省下要钱旅游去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